当我去海边散心，他骑自行车压到我的脚。怎么骑车的？你怎么逆行啊？哎，你干嘛？哎，我录着呢啊！道歉信啊？不是，我发现你这个人，你是不是有毛病啊？你骑个破电动车，你啥意思啊？给你的啊？给你的。这也不，我哎，神经病啊！往前要好，压伤台。不是，其实也不用赔那么多。加微信啊？有什么事随时联系我。喂？喂，啊？你干嘛呢？我吃烧烤呢？你还是自己？啊？你发个位置给我。啊？爸爸接电话啊！哎，不是你，喂，你真要过来吗？我到了呀，在你面前了。我面前没有电瓶车啊，我有一个黑色路。哇靠！又挖了一个旮旯！哇靠！又挖了一个旮旯！哇靠！又挖了一个旮旯！哇旮旯上面挖青刀挖。你这健身不你白天骑电瓶车那个啊，我呀。你这车是你的？这车代驾给别人开的。啊！得亏没白天不带单。喝上了。老板，再打一盏，拿个杯子。今天那事儿真不好意思啊，我确实没看见，我干了。哎，不，等，你不给人代驾吗？啊，没事，再找一个。你，哎，这赔你。哎，我都干了，你这养鱼呢？差点干了。是。哎，你一个人来的青岛呀？咋了？心情不好呀？散心啊？你怎么话那么密啊？那不问了，喝酒，来，干！不是你等会儿，你别给自己喝多了你。我能喝多吗？他能不能嫌我没钱？我他妈还嫌他岁数小呢！我跟你讲，凭什么呀？老板，你再给我来5斤啤酒。哎，不要，你喝多了，不要。我跟你讲，我以后哈，我再也不会抬一个比我小的妹了。哎，你没事吧？哎，没事啊，没事。哎，没事。不是你昨晚没走吗？不记得了昨天？这什么地方啊？都忘了。啊！看你身份证挺小呀，00后啊，弟弟。啊！姐姐上班去了啊，你要想睡你就接着睡，然后前台报我名字就行啊。不是，哎，不是，那你叫什么名啊？孙一卫，记住了。又被闹钟吵醒，哦天，头好开心痛送眼睛，啊！我昨晚喝多少？窗外下起大雨。Oh my god！我还睡什么呀？这整个一个神经病吗？纯一神经病。我很奇怪，我规律中魔性。我就活好现在。我神经病是不是？哎，挺准时，来挺快。你快点的，你先把身份证给我。不，他叫你什么？孙一卫啊，叫你孙总。你听错了。你不管了，你先把身份证给我。你想要身份证？你晚上陪我喝酒呀？不是我凭什么陪你喝酒啊？我昨天都陪了你了，我也没让你陪我呀。你去不去吧？我不去。我再问你一遍，你去还是不去？我不去。把现在给我了吧？玩一把，赢了我再说。哎呦我去！
3个4，4个6，加一个开，3个6， 4个4，加3个6，开。I'm too busy working, working, working. I'm too busy dancing, dancing, dancing. I'm too busy dying. 5个4，摘。鸡。I'm too busy dying, dying, dying. Feeling mad. 我熟悉的环境。那别追我了！哎呦，我就是看你没醒，我躺了会儿。对，我大哥，对，哥我他妈头一会儿见他妈还有人往车上撞了，怎么的兄弟？碰瓷儿？对，哥我这刚才真没看。别他妈废话了，赔钱！哎，怎么了？发生什么？你先把手松开。跟谁呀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甭管我是谁，咱有问题说问题。对，哥，算什么？行，来有问题说问题来，看我撞了来。哦，不是哥，我没刮下面，这不是我刮的呀。不是你刮的，谁刮的这？你说这是他撞的，你有证据吗？不是你他妈到底是谁呀？跟个嘚儿似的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我他女朋友。哎，不是，来，好来，行来，女朋友不是好，小伙子来，你女朋友在这儿，我不跟你俩一般见识。我这是新提的新车，我本来没有这个伤，你男人过来一下给我撞了就有这个东西了，你说咋办吧？你要这么说认了。哎，在理儿。不是怎么就认？你说吧，要多少钱？5000来。我奔驰 E 啊，新车，蹭那点气也不值5000呀。怎么的？奔驰 E 不是好车，这好歹是个奔驰。我看你哪长得也不像是个有车的人，穿这个拖鞋在外面瞎溜达，俩跟个嘚儿似的。哎，咱有问题解决问题，你别侮辱人。行，来解决来，咋解决吧？不，你看这样行吗？车我开走，我来修，钱算我的。另外呢，我再给你辆车，这2天代步用，你看怎么样？哼，给我车？你有车？你有什么车？哥，这是奔驰，你长得像个有车，看你哪那穷酸样。哥，这是奔驰，搁到别的车他妈犯痔疮，知道不？你好好说话，我尽量给你找辆不犯痔疮的车，行吗？你等我打个电话。我天都黑了，车还他妈能来吗？啊，兄弟，没钱说没钱，别他妈吹牛逼。陈总，你那车钥匙。帅哥，你看这车能让你犯痔疮吗？只要智商好了。我是做什么工作的？看你这挺有实力，加个微我这破车赶紧算了，不用赔了，就当没有一样，咱交个朋友行吗？车该赔还得赔，但你刚才对我男朋友态度。哥，那个，刚才谢谢啊。赔钱啊？我还赔啥钱啊？我给你解决了这么大一个麻烦，你一句谢谢就完事了？那本来不也不是我刮的吗？不管。不是，那你要干嘛呀？做一天男朋友。啊？这个人到底会不会谈恋爱呀？我怎么了？让你做一天男朋友，你说你这一天都干了些什么？我这饭也吃了，电影也看了，鸡不陪你逛了，这不该做都做了吗？那没做的呢？没做。我告诉你啊，虽然咱俩只做1天的情侣，但你这一天都得给我做全了。哎，黑妹，我今天陪你啊，我答应你做你情侣，完全是为了还昨天那个人情，你别太过分，你要这样，我真走啊。哎，你过来。我不过来。你来。我不，你自己玩吧。过来。不是你要干嘛啊你？就拉个手。拉，这拉手。重新过。拉手。重新过来。拉手。哎呦，你怎么还生气了呢？不是你这个人，你说好拉手，你拉哪去了都？那你做我男朋友，那你不得就是满意了让我？我让你满意，你自己玩吧你。你要气不过，你亲回来呀。这臭不要脸，你自己玩吧你。哎，你走一个试试，还没过12点呢，你还是我男朋友，数3个数，滚！我去，你干嘛？手。分分鐘都盼望緊他見面，茫茫的時候亦從來沒見，分分鐘都盼望與他相見，在路上碰着亦路上幾天。1分鐘也不夠抓緊時間的呀。
是你到底要干嘛呀？你怎么没完没了？我喜欢你啊？刚才就想说，其实过了12点了，就不是情侣了。要不要考虑加个钟？1年、半年、1个星期也行。你觉得呢？哎，我送你个礼物好不好啊？好呀，什么东西？也是我刚刚买的。来，转一下手，再点一下。神经病，你自己玩去吧你。爱蛮像小孩，怕一个人孤单，别知道有的人走不到最。分手后来到一个陌生的城市散心，如今又要离开了。要走了？是啊，走了。啊，那个我身份证还没给呢。你还知道给我？这几天，抱歉。没事，那个走了。就非走不可吗？我本来就是来这旅游的啊，现在该回去打工了。我知道你是因为刚分手，然后来散心的。不是我那天跟你喝酒，我都说了啥啊？其实我想说的是，你现在一个人回去还是会沉浸在失恋当中。你与其回去一个人面对伤心难过，倒不如换一个新的环境呢，选择一个新的城市，开展一段新生活。你觉得这样会不会好点儿？你觉得呢？你要是想留在这个城市的话，我可以给你推荐一个不错的工作。你给我推荐工作？哎，你该不会就是说啊，你推荐那个工作，然后结果你是老板，我给你打工，天天面对着你，你又每天骚扰我，是不是？不，我是真心单纯的想帮帮你。考虑一下。哎，你好，我是来面试的，是说简历。哎，好，谢谢。简单问几个问题啊？您说你分手多久了？啊？你怎么知道？是这样，我们公司呢是不提倡谈恋爱的，这样的话会影响我们工作效率。所以说，你现在是单身吗？啊，对，我是单身。行，下一个问题啊。哎，您说，你现在有喜欢的人吗？我这个跟工作有关系。我稍微解释一下。哎，我们是想让每一个员工都能投入到我们的工作当中，不要朝三暮四。那理解。我没有喜欢的人。对。那最后一个问题。哎，您说。那如果说你老婆难产的话，你保大还是保小？这个问题它，因为我们公司是有很大的项目啊，所以说在选择这一方面是非常重要的。那懂了。那我选保大。行，恭喜你张先生，啊，你别录用了。这你的职位是副总助理，底薪8000，试用期1个月。如果说转正的话，提成再加40%。不是，还有什么问题吗？不是这，没什么问题，在这签字吧。不是过了。对，我青岛办事是快啊。来，赵先生，带你见一下我们的副总。好。副总。谢谢啊。副总你好，你看我这个工作。不是，怎么还是你啊？你不说你给我推荐工作不是你公司吗？对啊，只是有点股份而已。这不一回事吗？我要离职。离职啊？哎呦，你刚才可是签了字的，你现在离职的话是要交违约金的。不是你，不带你这么玩的吧？谁让你刚才签字的时候没看清楚？不是你要干嘛？哎呦，来都来了，你就踏实在这干哈，听话。今天可是你第1天入职，晚上给你清不清楚？看再喝点。弟弟，下班了。啊。哎呦，你今天打扮的这个甚是俊俏的。干嘛？你短裤还挺短的。没有啊。走，姐姐请你吃个饭。你说我不去。吃个宵夜。我不去，我直接回家了。走。我不去。姐姐请你。我不用。别。你不用走了。哎呦，去吃个宵夜。我不去。哎呀，都说好了嘛，第1天上班给你庆祝庆祝。陪女老板吃饭。哎，等会儿那个你庆祝归庆祝啊，你虽然现在是我老板，但是我现在一口酒不带跟你喝的。行，哎，你不喝就不喝吧，你省得某些人喝多了老跟我聊前任。
来，起黑。